问界新车刚提回家，这2个最实用的刚需配件一定要尽早安排上。首先是充电面板的位置，这里是塑料材质的，容易刮花磨损，有了它之后就能轻松解决。正因为是定制款，所以版型尺寸都是刚刚好，当然也不会影响咱们原车的无线充功能。第2个就是我们中控的杯架储物盒，里面空间小不说，随便放点东西，全部都是各种划痕。水杯架位置不仅容易有异响，还很容易留下各种水渍，清理起来也很不方便。那装上这款水杯架和储物盒一体的硅胶垫，立马就不一样了，能有效减少噪音和不必要的划痕。水杯架的位置也能包裹得严严实实，底部的 CD 纹还能呼应原车装饰，脏了还能直接拿出来清洗，非常方便。环保级液态软硅胶的材质，耐用不变形，也没有任何异味，不仅保护了我们的爱车，还能提升内饰档次。有需要的车友们，左下角链接尽早安排吧。